第十一题，如右图电路，若以一条铜线连接 A 点和 B 点，图中虚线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当我们以铜线连接 A、B 两点的时候，以灯泡就会变成一个短路的状况，所以以灯泡就不会亮，等于不存在。选项 B 说以灯泡变亮是错的。那么原来整个电路上有两个电阻，假灯泡跟乙灯泡，那么两个串联，所以要相加，因此电阻值就会变得比较大一点。而我们的乙灯泡不存在之后，就只剩下假灯泡的电阻，所以我们的总电阻会变小。所以根据我们的公式 V 等于 IR。那我们电池提供的电压是一样的，可是我们外面的电阻变小了，所以我们电流就会变大了，所以流经过电池的电流变大，也就是流过安培剂的电流会变大。选项 C 说安培剂读数变小呢是错的。那当我们的电流变大的时候，我们电池的功率呢叫做 P 等于 IV， 那我们电池的电压一样，可是我们电流如果变大了，所以我们 P 呢就会变大，所以电池的提供的功率呢也会变大。所以选项猪说电池提供电功率变小呢是错的。而看到了假灯泡，它本身的功率呢可以用 P 等于 I 平方 R 来算，当然也可以用 V 平方除以 R 来算。那么我们假灯泡的电阻是一样的，刚才提到了我们所流经的电流变大了，所以我的功率呢会变大，所以假灯泡呢就会比较亮，因为它的功率呢变大了。所以选项 A 说假灯泡变亮是对的。是以习题问我们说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假灯泡变亮。